If you work in a team, you've got to try Monday.com. Go to Monday.com and manage all your team's work on a powerful platform that's easy to use. So easy. Whether it's projects or workflows, you could track your team's progress visually, any way you want. It makes working together clear and more organized. And teams love using Monday.com, and so will yours. Get started in minutes by picking a template. There are lots of them, and they've been designed for any type of team. Break your project down into tasks, assign them to your team, and plan it out on a visual timeline. Simply drag and drop to make the perfect project or workflow that works for you. Now your team can focus on their work with all your communication happening in context. You can connect Monday.com to the tools your team already uses, so you can keep all your work in one collaborative space. Get instant, high-level overviews from across your team's work and give managers key insights so everyone can see the bigger picture. It'll give your team the power to manage absolutely anything. So go to Monday.com and try it for free.大家好，现在我们来演示蓝牙幻彩控制器SP1071搭配幻彩灯带的使用效果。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款幻彩控制器 SP1071， 它是一款支持蓝牙连接的幻彩控制器，支持 iOS 和安卓双平台。我们可以首先下载 APP， 通过扫描这个二维码。这款控制器的话，输入和输出是采用压线端子的方式，支持 AUX 信号输入。因为这款控制器内置了麦克风，可以通过环境音控制灯带的变换节奏，同时呢，也可以通过手机或者是 MP3、MP4 设备输入音频来控制灯具的变换节奏。这款控制器标配了一条双头的 AUX 线，方便我们在输出信号到控制器的同时输出到我们的音箱设备，同时预留了一个 AUX 的输出端口。今天我们使用的灯具是这款 SMD5050 的每米144株的高密度的幻彩灯带。这款的话是每颗灯柱里边内置了一颗 ws2812b 的控制芯片，工作电压为 DC5伏。现在我们进行接线，为了方便大家的观看和方便演示，我已经提前进行了接线。现在我只需简单的把这个输出端子和灯带的输入端子进行对接，然后连接5伏的电源。我们首先要确认我们的蓝牙是打开状态，然后打开我们的 APP LED Chat 进行搜索。搜索后我们可以看到 SP1071 的名称，我们点击它进行连接。当它连接成功以后，我们可以先设置一下灯带的线序，以及选择一下我们的兼容的 IC 芯片。我们现在这里可以选择 WS2811， 因为它跟 WS2812B 的芯片是兼容的。然后我们可以设置一下这个灯带的段数和每段的点数。这个如果是说我们是整条灯带的话，我们可以把段数设置为1，然后点数我们这条灯带是144株，可以设置144。现在我们为了模拟一个分段的效果，我们把它设置为4段，每段36颗灯柱，然后点击进入。现在的话，进入主界面之后，我们可以选择拉动这个滑条，调节灯具的颜色，也可以点击下边的这一行固定的颜色进行调节。如果我们想保留某个颜色，我们可以选择点击上边这行的一个圆点，然后拖动到我们喜欢的颜色，
它就会自动保存到这个原点。我们可以选择其他的点进行保存。我们可以拉动这个滑条调节灯具的亮度。我们可以选择点击这个按钮，选择一个动态的效果。我们可以滑动这个滑盘选择一个效果，或者是点击这两个箭头切换上一个效果或者是下一个效果。在当前的效果下，我们可以拉动这个滑条调节当前模式的亮度，也可以调节当前模式的速度。这款控制器的话是内置了180款的动态效果。我们可以看一下。总共有180款之多。然后我们看一下音乐播放的效果。点击右侧的这个选项，进入音乐播放效果。现在设备可以通过环境音来控制灯带的变换效果。我们也可以选择其他的一些效果，通过滑动上边的卡片。我们可以选择当前运行模式的一个感应的灵敏度。在模式2的情况下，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滑条来调节当前灯带的颜色。同样，模式第14个我们也可以调节。或者说，我们点击这个按钮来让灯带的自动循环多个模式。我们点击这个按钮，可以把它切换为平的运行效果。我们可以选择不同的效果，或者对当前的效果进行一个设置。包括灵敏度同样也是可以调节。现在我们播放一个音乐，来看一下音乐效果。我们的演示到此结束，谢谢观看。